在美国劳工节长周末即将到来之际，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哈里斯和竞选搭档沃尔茨即将展开在多个摇摆州的造势活动。两人从28号起在佐治亚州进行为期2天的巴士之旅，期间巴士将会停靠城市、郊区和农村，接触包括工薪阶层家庭、还有黑人选民等群体。拜登在2020年曾以微弱优势赢得佐治亚州，毫无疑问，这里也是哈里斯在2024年聚焦的重要战场。在结束佐治亚州的巴士之旅之后，哈里斯竞选团队将在为期3天的劳工节假期，在几乎每一个摇摆州举行造势活动。哈里斯的竞选搭档沃尔茨将前往威斯康星州的密尔沃基，哈里斯的先生艾姆霍夫将在弗吉尼亚州帮助哈里斯拉票。此外，哈里斯的多位盟友，包括伊利诺伊州州长普利茨克等人，将在北卡、内华达等地为他造势。哈里斯本人则将在9月2号劳工节这一天出现在密歇根州底特律和宾州匹兹堡。白宫证实，美国总统拜登也将前往匹兹堡，与哈里斯同台亮相，争取工会成员的支持。宾州是哈里斯与特朗普争夺激烈的关键摇摆州。哈里斯曾选择在费城介绍自己的竞选搭档沃尔茨，之后两人在宾州西部展开了巴士之旅造势活动。特朗普曾于7月13号在宾州巴特勒遭遇刺杀，他还计划返回宾州继续完成上次没有结束的讲话。2020年，拜登以1.17%的微弱优势赢得宾州。最新的综合民调则显示，哈里斯在宾州目前领先特朗普不到2个百分点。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